万永杰和老伴儿都是葫芦岛当地的农民，十多年前他们跟随儿女来到城市生活，如今孩子的孩子也都长大了，老两口就寻摸着要找点事儿做。太好了，是，你看这楼切得多好啊，都是高台。在葫芦岛，关东文化有着深厚的群众基础。位于龙岗区的葫芦古镇是全国唯一一处以葫芦文化和原生态关东民俗文化为主体内容的乡村旅游景区，年均游客量超过70万。我家住的天台岛。71岁的万永杰是这里的街景演员，他的角色是磨刀师傅。每天的任务是沿着固定路线在景区里高声地唱吆喝，很多一大部分是表演成分，因为这没人来磨菜刀，是不是、啊、所以说就是表演。但是我原来没表演过，对这个不是很善于，这日常的我还习惯了。你说原来我木匠老本行，所以说磨印子这不成问题。在景区，像万永杰这样的街景演员每天工作8小时，每个月有4天的休息日，月收入2500块钱。老伴儿涂素芝则是作为手工艺人，在景区经营一间手工制鞋店。先生，哎，这个比那个大，可这肯定松了，穿袜儿没事儿。哎，来给老公穿上哦。我们原来呀，在葫芦岛百货对面的地摊上卖小鞋，卖鞋垫儿。往景区去人那上看见了，把我找这块来了。原来的时候还没有这么些建筑物了，都是土地了，有时候还没建筑完的地方都是特别荒凉。2001年，葫芦岛当地一家民营企业以企业与村集体合作的模式，在龙岗区找立村开办了农家乐，发展乡村旅游。2004年，企业与村集体确立了融合地名和民俗的发展思路，并常年雇佣500多名当地居民和农户参与到景区的经营和生产中。我属于是个体，就像个专门说艺人似的，有啥事儿你问，歇一天也行，管你卖多卖少，不卖都可以。要你得给东西展示出来，所以几乎我不耽误，除了下大雨来不了不来。万永杰和老伴儿携手走过了52年，他们养育了一儿一女，在他们的人生经历中，生活的不易总会被勤劳击退。如今老两口不用再为生活担忧，而山庄成了他们晚年生活中的一道风景。愿意来，因为这里我感觉挺好，空气好，人也好，在这里待一晚就心特别舒畅。我就成天在这景区里边干活，你说多好啊。有很多游客，这南来的北往的，几十里几千里的都来到这旅游，看一看。你说我成天在这里头，那我那心情好。走啊，干杯！整，你整啥了？谁要是我？上一代的支撑是下一代奋斗的坚强后盾。城市的故事就是这样，生生不息。从为生计而忙碌，到为品质生活而追求，在致富的进程中，永远会有人为大家探路前行。